欢迎露露乌维。哎，我觉得我是不是过气了？欢迎邂逅，谢谢小仙男。嗯，爱你。要不见你的话，我估计我今天就是光杆司令，光杆司令。要有的话就刷点，刚好今天不是第一天回归吗？状态不太好，明天等着，明天等着。嘿，hey, 老乡。我已经睡了，喊一声。欢迎风花风花雪月吗？速度什么速度？啊，你们双休吗？我刚好啥人没出，我们也双休。这周，那你平时一个星期休息几天？怎么我还在？哦，我不在了，公司有事儿。那你平时就是一个星期休息一天还是两天？还不休息？一天，那挺烦的。我们休息两天，好歹能调整一下，休息调整调整回来，调一下。谢谢小仙男。你准备攒着假留着来找我玩是吗？但他们可以攒假，但一个星期一天。对，但是我们不能攒假，有一些单位是可以攒假，比如说调休嘛，比如说这个星期他两天都不休息，可以一下子轮到一下子上两个星期，然后剩下这四天就是说可以留着下个星期用，然后攒着用，这样可爽了。那我宁愿一下子累死，然后一下子放松死，我喜欢这种生活。还三只小绵羊，还胖哥，你前我靠那样你都，也不够没得修，哎，那你在招人吗？你可以发点简历到五八同城上，小仙男，什么赶集网 boss 直聘。不是真的，我觉得那样可爽啊，你没觉得那样一下子休好多天，哇塞，简直了，我都不想想。欢迎碌碌无为，我要一下子休那么多天，我觉得我得开心死。欢迎 fuck。滴滴，抄水表，来吧，你跟我抄水表吧。欢迎挚爱，欢迎爱你一万年。欢迎上，欢迎创可贴。很百事，我现在可饿，看上去吃碗米线回来。还有路人甲，等我先点外卖，我妈肯定得醒。交呀，我们家交水费。但是我们家交水费我们有高峰补助，就一个月会给一个100吧，100块钱。啊，我也想去穿心米线，感觉认识主播，认识我啊，我好久没播了，你从哪认识我？这么溜，我发现现在主播好多榜都好厉害，营业凌晨2点啊，我想吃。可是我妈睡了，估计出不去，不让我出去。哎，给我送过来吧。欢迎哥，欢迎矮矬穷，美团欢迎 L， 嘿 L， 是啊，可以啊，但是他要敲门，而且他就算不敲门，我开门也会被我妈，我也会给我妈吵醒。因为你开门那门都有声音，所以还不如自己做都没东西可以做，真可怜。
欢迎你冲。女的专属，我回家一会儿去看看有没有什么吃的。欢迎伟，谢谢铃铛，哇，没有人给我刷礼物，谢谢扣心。除了我小仙男还有认识几位的美团按屌丝就，我靠，你别跟我说吃的，我真的可饿了，这会儿我可后悔晚上要不买点东西回来。想起来了，我有那个啥面包，哼哼，爱屌丝九五七 S， 我都没有零食，谁炸烟了？运气掉。三哥，嘿，我发现我现在越堕落，不过堕落就堕落，反正你们不嫌弃我，是不是小燕呢？会不会嫌弃我？会不会嫌弃我马二虫？面包。是李佳琦吗？来，张嘴，还呆萌，我可饿。刚才我说说我想吃米线，他说让我带我块吃米线，我都饿了。我们这里，我不知道还在地铁好一些天骄呀，我们这儿没有呀。这边，回头我帮你问问，估计没有。就是什么黄金叶什么的。没有，就是跟老师联系上了。没有。和你同行，好嘞。菲菲也是洛阳的，他吸烟，你应该问他。没有，我们这儿只有黄金叶。看百事，因为好多朋友都吸。1916是什么？啊，你们抽的好洋气啊！我以前吸过一种那个万宝路的，有一种是电子烟，扁果气的。我靠，就那种电子设备，一个设备1-2000吧，然后得买专门的烟。
插进去吸，嗯，口感特别好。男生是不是都抽烟？俺偷心贼。嗯，好像就是这个。1916是什么？我真不知道，不好使。嗯，你说跳个舞会不会有人？我们来嗨一次吧，但我又害怕封号，快下播了，不想闹事儿。黄鹤楼的那行，烟雾弹没用吗？就是，那你得找人专门买这个，这个烟贵，好像是。